古老村落隐藏阴阳谜题，神秘洞穴究竟通向何方？奇特的搅水仪式暗含怎样的自然规律？奇村迷雾，地理中国即将播出。在江西省兴国县境内，有一个奇特的小山村三寮村。三寮村是典型的江南风格的村落，这里到处是白墙黛瓦，流水潺潺，青山环抱，稻谷飘香的景象。然而在这个小村之中，却隐藏着许多神秘的现象。据说整个村庄的格局暗合了易学中阴阳五行的象数和易理。这里水分阴阳二溪，阴溪和阳溪在此交汇，让三寮村所在的盆地成为了一个阴阳调和的地方。阴阳交汇，阴阳配合啊，所以这个地方呢，这就构成了一个美好的村庄。不仅如此，在村后还有一座面积不大的石条山，山坡之上有一个与阴阳五行相关的危险洞穴。曾有村民冒险进洞探查，很多人都遭遇过不测。这个深不见底，老人家有传说过，就是有进去过的，从来没有出来，就是非常危险。现在成为一个禁地，也没人敢进去。下面的一条石头水啊，好大的，听说是阴河，那谁呢？谁敢去那试啊？村民们说，附近的十里八村只有三寮村存在着这样的洞穴。那个洞不但结构复杂，而且深不见底，暗藏玄机，没人知道洞穴的深处究竟通向哪里。于是当地百姓对这个小山村萌生了种种离奇猜测。有人说三寮村与地心相邻，他们的祖先在此建村一定别有深意。那个深不可测的洞穴很可能是村庄凝聚风水的所在。也有人说，或许在洞穴的深处隐藏着千百年前村落选址的其他缘由。众多的联想在小小的三寮村中越传越盛，但建村选址的原因却始终没人能够说得清楚。为了探究隐藏其中的自然谜题，不久前地理中国摄制组来到江西兴国，对三寮村进行调查和走访。一走进这个江南小村，记者就感受到了一种久违的传统气息。一幢幢白墙黛瓦的古老建筑错落有致地矗立在村中，它们与房前屋后的水塘、翠绿的植被共同构成了一幅美丽的乡村画卷。走访中，当地人告诉我们，三寮村的历史十分悠久，早在唐朝末年就有人在此盖房建屋，而且许多重要的建筑物都有着久远的历史和不为外人所知的门道。在走访中，一位村民将我们带到了一口水井前。八卦图里面阴阳鱼的眼睛呢，你看起来很普通啊。这口井是1400多年了啊，现在的人是比较少用了，我们把它保护起来了。
啊，所以这块井就是。村民说，三寮村的布局从前类似一个巨大的阴阳太极图，而这口井正是阴阳太极图的鱼眼之一。村民告诉记者，千余年前他们的祖先来到这里，发现自然界中的阴与阳在盆地中交汇，所以才在此建房改屋，逐渐发展成了今天的村落。那个金财富贵嘛，都是要风水风水嘛。老乡们都说，这个村子是祖先按照阴阳太极图的布局精心建筑而成的。虽然近些年来由于不断加盖房舍，古村原有的格局已经不太明显，但是仍然有许多与阴阳有关的奇异现象。果然，在村中走访了不一会儿，记者就发现了一片人声鼎沸的场景。哎呀！哎呀！原来，村中的一条河流因为水位骤涨，出现了野生鱼群。此时，村民们正兴致勃勃地捕捞这些天然的美味。不到十分钟的时间，就有村民从河里捞上来大大小小五六条鱼。围观的百姓告诉记者，这条溪水名叫阳溪，在当地人看来，它聚集了阴阳两极中旺盛的阳气，所以常有鱼类游到河中聚集。而在村子的另一侧，则有一条完全不同的阴溪，那里阴气郁结，十分反常，不仅少有鱼虾，而且它就发源于村后那座据说能通向地心的神秘洞穴。阴溪与阳溪在村口交汇，然后一同流出盆地。村民的话让我们感到将信将疑，阴阳二溪是否真的存在巨大的差异？他们的交汇为何会被当地人视为阴阳调和的祥瑞之兆呢？在走访中，我们遇到了来此考察的陈少华教授。为了全面而细致地揭示出这里的自然规律，摄制组随同专家对阴阳交汇的传闻展开了科学考察。陈少华，东华理工大学地球科学学院副教授，长期在江西赣南地区从事地质研究工作。村民告诉考察组，他们发现阳溪的水似乎特别有利于庄稼的生长，难道是水中含有特殊营养成分吗？专家将水样送往实验室进行化验。然而几个小时后，实验的数据显示，阳溪的水中除了含有钠、钙、镁、锌等常见化学元素外，并没有发现其他营养物质。考察的结果让陈教授产生了一种新的推测，他告诉我们，也许在阳溪两侧的土壤中隐藏着促进植物生长的特殊化学成分。于是专家对稻田的土壤进行分析，果然在土壤样本中，陈教授有了发现。这就是典型的花岗岩风化的产物。它这种土壤的话呢，含有这个石英、蚕石、假钠蚕石，非常适合水稻农作物的生长。专家告诉我们，阳溪两侧的稻田中分布的都是花岗岩风化之后形成的土壤。这种土壤钾的含量非常高，钾是植物生长必需的养分，它能够增加植物光合作用的效率，促进植物开花，提高农作物抗旱抗寒的能力。正是由于土壤中的钾元素含量较高，所以当地百姓才一直选择在阳溪两侧种植稻谷。同时，稻田之中有机物和浮游生物的数量都比普通的溪水要高。当稻田的水汇入河道之中，就会吸引许多鱼类来到阳溪觅食。
这就是为什么村民常常能在羊溪之中抓到野生草鱼、鲫鱼的原因所在。那么，构成三寮村这百亩良田的花岗岩土壤究竟来自哪里呢？为了寻找答案，考察组逆着羊溪的流向来到了村庄北面的后龙山上。这时队员们发现山上的植被已经变得与山下截然不同，看起来好像这个绿油油的，实际上的话呢，它很少有高大的植物，都是一些灌木丛。陈教授告诉我们，构成这一带山体的岩石是硬度很高的花岗岩，这种岩石主要成分是坚硬的二氧化硅、长石和云母，很难风化形成土壤，这导致了后龙山上土层很薄，难以生长高大的乔木。专家说，三寮村一带属于亚热带季风气候，一旦进入雨季，山丘上花岗岩风化出的薄土层就会被大气降水形成的水流裹挟到山脚下，堆积在盆地里。正因如此，才形成了后龙山上灌木丛生、土壤匮乏，而山脚之下土地肥沃、阡陌纵横的自然现象。那么，村中另外一条被称作阴溪的河流又拥有怎样的地貌？两条溪水的交汇为何会被当地人看作是阴阳调和的象征呢？在村民的引领下，考察组来到阴溪展开探索。通过观察，我们发现阴溪位于阳溪西侧数百米之外，不仅水量明显不如阳溪丰沛，西边人口和耕地也少了许多。向导告诉我们，阴溪就发源于那个当地百姓视为禁地的黑暗洞穴。这样的传闻引起了考察组的好奇，专家决定前往阴溪发源的神秘洞穴一探究竟。逆着阴溪水流的方向，考察组很快进入了山中。这时记者发现阴溪流淌的山岭与阳溪所在的花岗岩山丘完全不同，植被越来越繁茂，阵阵潮湿与阴冷让人在初夏时节也能感到些许寒意。随行的向导告诉我们，这条溪水之所以被当地百姓看作阴气郁结的所在，不仅仅因为这里气温较低，还因为在水流流经的地方常有所谓的灵蛇出没。果不其然，刚刚行进了十几分钟，向导就有了发现。在前方的荒草丛中，真的有一条蛇在向我们昂首吐信。这样的情形让考察组感到十分意外，它与所谓的阴溪有着怎样的地理关联呢？这时为了让考察组能够近距离地观察它，向导用树枝将这条蛇高高挑起。这蛇有没有毒啊？叫什么蛇啊？这个叫黄金条。这蛮蛇也很多。专家观察后发现，所谓的黄金条其实是一种南方地区常见的乌梢蛇。这种蛇通常以青蛙、蜥蜴和昆虫为食。正是阴溪流经的山林中繁茂的植被和丰富的动物种群吸引它们来此繁衍。这个在阴河这边都有。哦。在阳河那边都比较少，这种比较少。这种蛇，哎呦，看到这个蛇，他们都不会扎，也不会扎这个蛇，它放生。向导告诉我们，这些蛇虽然大量聚集在阴溪附近，但是似乎很通人性，一般情况下很少攻击路过的村民，所以三寮村一带的村民都已经习惯了它的存在。偶尔遇到蛇，村民并不会感到惧怕。为了打消记者对这种生物的恐惧心理，向导将蛇缠到了记者的胳膊上，是吧？慢慢子放在那里，哎，硬着放在那里，不要怕，哎，不要怕。
哎，别对着我脸啊！不怕不怕，没关系。顺着自然，顺着自然，它都不会咬的。哦。果然，不多时，记者发现，这种栖息于阴溪一带的乌梢蛇，并不惧怕与人接触，它们的性情十分温顺，怪不得当地人将其视为能通人性的灵蛇。蛇，这种蛇都很听话的，跟你说，它知道不会伤害它。温顺的乌梢蛇让记者感到既惊讶又好奇，它们聚集的阴溪又究竟发源于怎样的神秘洞窟呢？在密林中穿行了不久，刚才还潺潺流淌的溪水渐渐地消失了，高大繁茂的树林也被荒草所替代。挡在我们前方的是一座不足百米高的条状石山。听老百姓说啊，还有个洞，那么那个洞里面非常长，还有水，那么老百姓好多老百姓不太敢进去。矗立眼前的石山坐落在三寮村的西北部，因其从高空俯瞰形似一个倒扣的司南，所以当地人又将它称作罗经山。而阴溪发源的洞穴就隐藏在罗经山上。跟随向导，考察组来到罗经山上，找到了那个传说中的洞穴。进入洞中，队员们发现与我们之前想象的完全不同，这个洞穴的内部竟然十分的宽敞。这个洞很大，1200平方米。穿过高大的洞厅，考察组发现越往深处走，洞内就越崎岖狭窄，岩壁之上还有许多四通八达的通道，里面大洞套小洞，大厅套小厅，似乎永远没有尽头。如此庞大而复杂的洞穴结构，究竟是什么自然因素塑造的呢？带着疑问，陈教授对这里岩石的岩性进行分析。灰岩地区的这个洞呢，那么这个洞的话就是一个溶洞。陈教授发现，这个深不见底的洞穴是一个由石灰岩发育形成的溶洞。这样的发现让队员们感到有些惊讶，因为在之前的考察中，我们发现环绕在村子周边的山丘几乎都以花岗岩为主，而在距离如此之近的地方竟然分布这种石灰岩洞穴。从洞穴的结构和规模看，这一带山体中的石灰岩厚度至少在300米以上。那么花岗岩与石灰岩在这一带交错分布又究竟意味着什么呢？在幽深狭长的通道内，队员们继续摸索着向前行进。这是一个比较高的洞啊，比较干燥，刚才那洞有水。又行进了几百米后，在通道的角落中，专家发现了一个被石块遮掩的洞口。这个很深的洞，那应该是个洞口太小了。考察组决定将石块搬开，对更深处的空间进行查看。注意安全，哎，用锤子跳。好，再用手，再用手，来，全把你，哦，脚脚啊，注意脚，哎，没事没事没事，注意安全，来，哎。好，看看拿个石头来，再试一下，看看到底有多深。那你要去看一下哦。哎，好。哎，底下真有水啊！真有水，很深啊，可能有地下暗河。根据石头溅起的水声，专家判断，洞穴下面不但深达百余米，还存在着一条看不见的地下河。他推测，正是这条地下河，在流到石灰岩与花岗岩交界的地方时，由于花岗岩透水性较差，于是部分水流便涌出地表，形成了所谓的阴溪。由于阴溪发源于地下河中，所以水温比常见的池塘要低出不少，于是被当地百姓视为阴气郁结的河流。
正当考察组认为已经揭开了所谓阴阳二系的成因时，洞壁上一种奇怪的石头引起了陈教授的注意。谢谢。你看这里面有一些这个灰褐色的东西，这个比较奇特。陈教授告诉我们，这种黑褐色的石头在岩石学中被称为碎石，碎石又称打火石，是一种硅质含量较高的岩石，由于质地坚硬，与铁器碰撞后会产生火花，所以古人常将它作为取火的工具。碎石常在石灰岩洞穴中以硅质结合的形式存在，然而这个洞穴中的碎石分布却有些不同寻常。看到这个分布啊，它现在这个接近直立了，这就很奇怪了。那说明这个原来这个灰岩形成了以后，经过了强烈的构造运动。陈教授解释说，洞穴中含有碎石的石灰岩层已经在地质挤压之后以近乎直立的方式垂直分布，这表明三寮村一带发生过剧烈的地质运动。专家推测，三寮村所在的盆地地下很可能是多种岩石相互挤压形成的地质断裂带。这个灰岩所在的地区就是一出去就是三寮村，那么说明这个三寮村的话呢，也是建立在这个断层构造带附近，这就很奇怪。为什么古人把一个这么一个村落安排在一个断裂带上？专家告诉我们，古人将三寮村建在断裂带附近十分危险，洪水、山体滑坡甚至地震都有可能威胁村庄百姓的安全。然而奇怪的是，在考察中当地人却告诉我们，几十年来三寮村从未发生过洪水，至于地震更是闻所未闻。村民的话让我们感到非常不解，建在断裂带上的三寮村地质状况是否具有某些特殊之处呢？这天考察组继续在村中探索，试图寻找到更多的科学证据。考察了不多时，忽然在我们的正前方人声鼎沸，热闹非凡。加油加油八字，加油八字，加油。只见村民们敲锣打鼓，将一个水塘团团围住，几个年轻人站在水中手拿竹竿，似乎猛戳着水底的什么东西。这样的场面让我们感到非常好奇，当地人为什么要聚集在水塘前？这样做的目的又是什么呢？你们这是在做什么呢？这是我们村里每年四月初一疏通这个星星池，祭祖祖先。村民告诉考察组，用竹竿搅水是三寮村沿袭了几百年的传统。他们说，房前屋后的这些水塘中聚集着财气，定期搅动能够让好运不断翻涌，让村子喜气连连。说话间，百姓们已经敲锣打鼓走向了第二个水池。村民告诉我们，在三寮村一共有大小七个水塘，它们大多相互连通，每次举行搅水仪式都必须从上游向下游依次展开，丝毫不能错乱。不一会儿，我们发现搅水的村民不时从水池中捞出了一块块石头，经验丰富的专家陈尚华却从这些石头中发现了端倪。啊，这个是花岗岩。花岗岩。哎，这花岗岩，这个石子分布在花岗岩。陈教授发现这些水下的碎石都是花岗岩，同时这些彼此连通的水池也几乎全都建在花岗岩地层的上面。通过再一次对三寮村整体地形和地质结构进行仔细观察，
专家找到了三寮村先祖们设计这些水池的巧妙之处。那个方向呢，对面都是看比较高的山，那么它是灰岩分布地区，按照地质资料上来看，所以它这个有花岗岩地区，有高到低，设计这么七个池子，这样流向灰岩地区，便于这个水的排水。这个考察到了这里，陈教授揭开了三寮村没有水患的谜团。原来，在三寮村中建有许多相互连通的水池，这些水池平时积蓄水源，供给人们生活和灌溉。一旦暴雨来袭，那么水池中的洪水能够通向村子西南侧石灰岩地层中的地下河。通过地下河，多余的水能排到村外更低洼的地方。而村民们世代沿袭的缴水祭祖仪式，其实恰恰能够有效疏通堵塞水池的石块，保证了这套建于数百年前的排水系统至今仍能有效发挥着它独特的作用。老百姓认为这是阴阳交汇的地方，但从我们看来的话呢，它是两种颜色，那么通过多年的这么交汇的地带，地下排水系统啊，它能够保证不受这个山洪爆发啦，还是干旱啊，它都能够兼顾到。所以的话，古代人啊选择这个三寮地区定居啊，现在看来还是比较科学的。原来正是这套排水系统的存在，保证了这个千年古村在山洪来临时能够安然无恙。然而此时还有一个问题困扰着考察组，那就是建于断裂带之上的三寮村是否存在着地震的隐患呢？在查阅了相关地质资料后，陈少华发现穿过盆地的是一条已经基本稳定的古断裂带，它就像大地一道已经愈合的伤疤，目前并不存在再次活动的迹象。那么整个盆地啊，从这个大地构造位置的话，它是位于扬子板块。那么扬子板块的话呢，是在地质历史时期啊形成以后啊，是相对比较稳定的。所以三寮地区啊，这个盆地里面的话呢，基本上形成以后没有发生大的这种地质灾害。考察到了最后，专家告诉我们，三寮村所谓的阴阳相交，实际上是两种岩石形成的两种自然地貌的交汇与结合，分别发源于石灰岩山丘的阴溪和花岗岩山丘的阳溪，在村中池塘交汇后，再次通过地下暗河流出村外。虽然这种排水系统在今天看来并非十分完善，但是古人能发现村落选址中的隐患，并将疏通水道发展编排成为后世的奇特传统。这种传统以促进邻里和睦的方式代代相传，它不仅是中国乡土文化的传承，更是暗含自然规律与阴阳玄机的设计。从三寮村的选址、设计和民俗传承中，我们可以窥见中国山川之行、天地之道的哲学认知，和虽由人作，晚自天开的建筑理念。